好，接着我们就真的要开始录音了。不过，即使我们现在有了录音软体，可是我们还是需要，至少你要有麦克风嘛，而且你必须插在正确的插孔上，这样才有办法开始接收到你的声音。那么，等麦克风接好了以后，我们重新开启这个录音软体，准备开始录音。首先呢，它跟我们一般的录音笔不一样，录音笔一旦开始录音，你讲多久它录多久，录到记忆卡满为止。可是这个录音软体呢，它不是，它必须先开启一个固定的长度，然后在这个长度之内呢，它就可以录音。你的录音一旦超过这个长度，它就没有办法继续录了。就像卡带，你的卡带一旦用满了，就没办法，你必须要换面。所以我们一般开的时候都会先评估自己大概要录音要录多久，然后开比预估的久一些啊，这样子比较保险，免得你录到一半停了，这样很不方便。那你开久一点，到时候我们还可以把它多余的切掉。那么首先就是按这个按钮，开启一个新的音讯档。好，按下去。好，接下来有一些东西要讲啊。那首先是声音的品质，一般我们都是选 CD 音质，也就是说比较好的音质。那比较差的音质呢，它有一个好处是档案会比较小。可是我曾经测试过，当我们传到无名上去以后，其他的品质它会造成播放速率的改变，那你的声音就突然变得很快，这样听起来就会很奇怪。那我们就是选择 CD 音质，那么它会使得采样，它的声道会变成立体声，那么采样就是4410，那么越上面是越差，越下面是越好。那么一般来讲，我们选择 CD 的音质。那多长呢，是由这里来控制。这里面呢，后面这3位是1/1000秒，那这2个呢是秒。这个冒号前面呢是分，所以你千万不要开错了。如果要开10分钟，开成10秒，那就糟糕了啊！我们如果要开10分钟，冒号前面必须是10。那我一般会估计大概需要用到多少。比如说今天我们只做个测试，我们先来开个1分钟就好了。好，选好了就按下确定，它就会开启了一段长度。那么你录音的时候，它就会在这里跑，然后跑到底了就不能够再录音了。好，这是第一个，开启一个特定长度的声音来准备录音。